今天我们看一下这个功放，这是一位朋友报过来的。故障现象呢是调整音量大时呢，大概率会出现右声道无声音或者音量不稳。他自己更换了这个电位器，更换后呢，彻底无声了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他换的电位器。他换完电位器之后呢，就两个声道都没有声音了。那有可能是它的电位器换的不对，或者是焊接的有问题。我们先看一下，它这边这个节点没有焊上，这3个节点4个吧没有焊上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走线，这2根呢是这个电机的控制线，这边是接地。这2个角是接地，然后这应该是一个，还剩这4个角。这个角呢和这个角，一个是输入，一个是输出，这是一个声道的。这边这2个也是一个声道的。这个问题可能是它这节点没有焊上的原因。我们把这个节点给它焊上。现在这个节点已经焊好了，我们接个信号试一下。这边输入是有信号的，我们测一下这个输出，输出没有，还是没有输出。好，这个刚才我又研究了一下呢，它这个节点不是所有的节点都要焊上的，把这2个节点空掉，这边节点全部焊上。我们测一下这里，现在呢这个左右声道都有输出了。那现在它这个第一个问题已经解决了，我们再测试它第2个问题。他说右声道有时候开音量的时候呢，会出现这个没有声音，或者说是声音不稳定。好，现在这边接了一个音箱，这是左声道的，我们先测试这个。左声道没有问题，右声道试一下。右声道也没有问题。那它第2个问题有可能就是它这个电位器坏掉了。但是刚才我测了一下这个电位器呢，现在没有测出来这个右声道有问题，那只能多测试几个小时试一下了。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那就应该是这个电位器造成的。我们再测一下它其他的通道。好，那本次视频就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。